大家好，我是宝马孙老师。今天给大家分享我们全新 BMW 7系升级为 8.5 系统之后，空调界面有哪些变化？来，随我一起了解一下吧。我们全新 BMW 7系在中控屏的下面有个小风车这个标识，就是我们的空调快捷按键。我们点进入，就会进入到我们整个空调的界面。大家也能看到，我们整个空调 UI 界面做的还是非常的漂亮的。我们现在是开启了 Auto 模式，我们的 AC 夏天制冷已经开启状态。同时大家能看到我们这边有个小车，我们点确定。我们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来调节我们的外部空气进行循环的一个方式。新鲜空气外部进入车内，自动空气车辆会根据我们当前情况来进行空气进入车内还是车内循环。最后就是我们的车内循环。如果你当天路况特别好经常走的路况也比较不错，我们可以设置新鲜空气如果情况不是特别好的话，我们可以设置到自动空调。如果你想使用车内空调的话，也可以进行调整我们还是设定自动空调循环就可以了。同时大家能看到我们风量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来进行调节。我们现在是极弱的状态，大家能看到风吹的状态是比较稀疏的。我们来依次调节一下。大家能看到我们增加档位之后，风量进行增大。我们再次增加，大家能看到上面出的风量会进行变大。我们调到最大，大家能看到整个风量出风的这种动态的效果，以及我们现在车上的声音，大家能感受得到。同时大家能看到我们现在温度是17度，主驾驶、副驾驶是调成了18.5度。我们这边有个 SYNC 这个标识，就是同步按键。我们点确定，大家能看到主副驾驶都调成了17度。所以说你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把这功能给它开启，也可以根据主副驾驶每个人的体温的效果来进行关闭，也都可以。同时大家能看到有个 Max AC， 就是最大制冷。我们点开之后，大家能看到瞬间达到最低的一个制冷效果。同时我们的风量也达到最大这个功能建议大家就是平时在夏天的时候，我们上车可以把这按键给它打开，快速降低我们车内的温度，让我们更好的享受车内一个舒适的一个体温状态。我们把它关闭。同时大家能看到这边有个按键，就是我们的手动空调按键。我们点击确定。点击确定之后，我们就进入到了手动空调这个按键的界面。大家能看到 Auto 就已经取消了。我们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来调节左右温度的控制。上面是个风量调节，大家能看到我们调节最大，上面的风量也变成最大。同时副驾驶现在风量是2，整体的动态效果和左侧有很大的一个区别。所以说主副驾驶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来自动调节。我们可以摁一下同步按键，主副驾驶变成一样的温度，一样的风量。我们再次取消，调节低一点。而且大家能看到，如果你想吹前风挡，我们点击屏幕就可以了，它会进行吹前风挡这个风量。我们可以把主驾驶上面这个风量关闭下面这个风量关闭，只吹前风挡和副驾驶。所以说大家能看到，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来进行开启和关闭就可以了，也是特别的便捷。我们不仅通过手动来调节我们的风量或者说我们的温度，我们还可以通过语音来进行调节我们的风量和温度。你好，宝马。晚上好呀。把温度调节21度。没问题，21摄氏度。大家能看到主驾驶已经调节21度。你好，宝马。嗨。风量高一些。已在驾驶员处调高。大家能看到主驾驶已经调高。我们全新 BMW 7系主副驾驶都有语音进行识别，所以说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来进行语音调节，也都可以。你好，宝马。嗨。关闭主驾驶风量。我这就关闭你的风扇。
大家能看到主驾驶的风扇已经关闭。你好，宝马。嗨，关闭副驾驶的风扇。我这就关闭副驾处风扇。大家能看到副驾驶已经关闭了。你好，宝马。你好，风量调高一些。已在驾驶员处调高。你好，宝马。请说。把所有风量调到4。我将各处设置为4级。大家能看到，我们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来调节我们的风量，关闭我们的风量，调节我们的温度，关闭我们的温度都可以。所以说也是特别的便捷，让我们驾驶更加的安全。以上就是我们全新 BMW 7系空调区一些功能的设置，你 get 到了吗？欢迎大家关注我，评论我，让你更了解车，更懂车。